Leo 聊世纪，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塞尔特人对上勃艮第。那这场比赛是天梯阿伯对图。我们先来看一下紫方，紫方这位是塞尔特人。塞尔特人最大的特色是这个伐木的速度会加 20%， 速度是非常快的。那他本身这个文明呢，算是步兵文明，他的步兵呢是全游戏里面移动速度最快的，含这个戳戳还有装甲步兵哦，还有自己的保兵，所以跑速都是非常快的。因为他步兵跑速很快哦，所以基本上可以用这个保兵哦，塞尔特这个塞尔特的保兵哦，可以当做骑士来用。所以他本身虽然有游侠，但不太建议使用，因为没有三级防，也没有品种，所以打游侠的话会偏劣势。如果缺快速移动的单位的话，直接用他的保兵哦就可以了。塞尔特的话最大的特色是他的工程器哦，攻速极快。那他的金冠呢还可以增加工程器的血量，所以塞尔特人可以打一个步兵工程器系列，算是一个不错的选择。那他有比较特别的战术是这个城堡时代哦，这个伸头战术，伸头战术加长枪兵哦，非常难守。那这个打法的话有被天空球称过是这个专属打法。那他确实打起来是非常猛的，比别的文明的伸头打起来更极限一点，而且侵略性更强。好，我们来看一下勃艮第啊，蓝方勃艮第。勃艮第最大特色哦，这个经济的科技哦，可以再提前一个时代点哦。像你封建时代就可以点城堡时代的农田技术跟伐木技术，黑暗时代就可以点封建了，已经在点了。好，那勃艮第哦，最重要就是有一百肉不断寸的时候，要赶快去点这个伐木技术。那一级农田不一定要点哦，因为你在封黑暗时代的时候不一定会撒田，所以这个一级农田哦，你可以点了，封建时代之后再去点一级农就可以了。那打法来说，勃艮第算是比较选择多样化的哦，有这个黑跳城，或者是直接封建打落马，然后城堡转 UU 的方式，或者是直接打一个三 TC， 然后开农插城堡 UU 打法。好，再来就是直接转游侠，因为勃艮第的游侠科技哦，马厩的科技都是 50% 减免，所以勃艮第可以更快速点出游侠来。那勃艮第除此之外啊，还有这个葡萄园哦，只要种田的时候葡萄园就可以慢慢产生黄金，所以达到后期其实也是不弱的。那它最大的特色是这个革命科技，那革命点下去之后，村民都可以变成民兵哦，那个民兵攻击力还有十几攻哦，非常的痛。缺点是一瞬间哦，经济会归零，但是你有强大的军事能力哦，可以平 A 过去，连城堡都可以撕得掉。所以勃艮第的打法算是更多元一点。那他的一个火枪兵哦，也是很厉害的，他的火枪兵可以增加 25% 攻击速度，攻击伤害。那伤害值哦，可以到21攻哦，非常的痛。所以这一场如果塞尔特人打步兵的话，勃艮第的火枪可能就有点实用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稍微两边的经济状况。目前选的是三木，然后这边是把左边这块地区围死，然后再开始拉猪，三条路都赶好了，然后再点这个果子。那目前看起来算是一个比较正常的马厩开局，并没有什么太大特别的地方。这边可能要稍微补一些采肉的村民了，因为这边赶路赶的有点多，这路都还没有吃完。好，这边再稍微围一下。那这边可能会这样子围了，围一下，然后，哎呀，这里不好围哦。如果这里还要围的话，就要耗费蛮多资源了，不如自己把自己直接围起来啊。然后这边再围过来一点点，就差不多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塞尔特的状况。塞尔特的状况，这边鹿啊，猪有八个人吃，那上面有在围，点了织布了啊。这边是打一个20批人口，哦，不是打19批啊。两边都是打一个20批，批数相近。那这边一样是四果采集，然后家里哦六个人吃羊，然后伐木多一点五个人，有挖金。那塞尔特这边的走向哦偏向于小攻哦。勃艮第这边是偏落马开农的一个状况啊，确实要这样弄啊，这样子围了 ，OK。哇，这样围很大哦。那这样子，勃艮第在封建时代初期哦，可能不会第一时间下马厩了。他木头量可能会有点不太够。其实够了啊！哎呦，他补了，他没有下第一个伐木场啊，没有下第二个伐木场才对。
这样子的话，他木头就会够，木头够的话就可以下兵，就可以下军营，然后马厩也可以下了。OK， 那没问题。好，他的经济配置有做个细节。OK， 那封建时代一点这个兽根技术以及农田。那塞尔特人这边是打棒棒。OK， 三棒棒。那这边棒棒移动速度会比较快一点。好，那勃艮第这边决定要围死。那他围死的一个意图，有可能是直接移上封建时代，点下二级墓跟二级农田，然后直接开农。开农完之后再出马厩或转射箭场的方式作为开局，而且这边还直接围死。哎呦，这越看越像咯。这马厩会不会下呢？还是会下射箭场呢？好，那萨尔特这边点下了装甲步兵的升级。好，第一时间补的是射箭场。好，那有150落，点下二级木。OK， 勃艮第这边升级算是非常标准的。那这边看到装甲步兵会去挖金吗？还是先赚到125落呢？然后去点这个二级木呢？二级农呢？哦，二级农点了。OK， 那勃艮第这边流程非常的好，没什么太大失误的。OK， 二级农一好，马上开始撒田，但这片田没有吃到二级农。那这一片第一片田没吃到没有关系啊，第二片田这里应该有吃到了。OK， 375肉有。勃艮第这边农田科技全部都点好了，这边转一只小弓出来，没有挖金，先把自己的肉量给拉起来。流程看起来算是蛮稳定的哦。这个勃艮第算是蛮会玩的，这个细节都有做到，然后是采用单伐牧场的一个选择。通常勃艮第都会单伐牧场，但有些人是选双伐牧场，但我觉得双伐牧场的一个缺点哦，就是这个木头真的会太缺，很难点出二级农或二级木。好，那这边村民上有稍微一点点领先的感觉，塞尔特这边稍微有点断村的样子，27打28村。好，一级伐木一点下，塞尔特这边步兵无功而返，然后再配上一些毛兵，准备要来第二次前压了。这一波第二波前压看起来会有点打到东西咯，因为这个毛兵对工兵来说效果还不错，虽然自己工兵还没有大量生产，但挖金人越来越多了，可能会转一个双射箭场的一个开局方式哦。好，然后原来这边这么多人挖金是想要靠买卖吗？但这边靠买卖可能会爆炸哦，因为这里这一波会进来，这个装甲步兵打很痛，而且没办法阻止对手，自己也没有一级射。勃艮第这边稍微围把家里围死，下一个兵工厂。OK， 打出一个洞来，走进来一看，虾米兵工厂要盖好了，盖好了底下一级射。好，这里第一时间赶快点一级射，对。然后再补一下这个毛兵或者是弓箭手，但这个情况最好是全补毛兵就好了，因为对方的毛兵数量有点多，四只毛兵，那对手很有可能会直接砍包箭如进来，然后这边出工兵的话可能会被集火，像这样子直接残血会有点危险。好，那一级射补好，两边都一级射，那这里就算没有工兵哦，也是可以打对方的一个装甲步兵哦，阻止对方砍箭如就可以了。好，那这边毛兵稍微可以断一下，去点一下其他的科技哦，点一级掘金了。好，木头一样十个人，跟我的教学的配置是差不多的哦，十人挖木。好，工兵没有出啊，果然断工了吗？出工兵，哎，小工直接被点死。肉马直接无双，手过来回救，这是没，这是控错了吧？
斥候千里迢迢回家来送头。OK，后面补下更多的毛兵。好，但是勃艮第这边已经要上到了城堡时代了，黄金看数量也看起来差不多，随时都可以上。OK，哇，这个时间上得非常快，17分，好，就上城堡时代了，而且还有出兵防守，然后自己家里农田其实没有很多，10片农田而已，这就是二级农的威力吗？其实砖瓦量才多一肉而已哦，却可以差这么多。他这个流程做的是真是蛮好的。我也是因为他兵没有出太多了啊，6只毛兵而已哦，然后出一些工兵，肉稍微使用的少一点。这边再修一下操作，这里会下马厩吗？通常勃艮第城堡时代会打骑士哦，因为没有挖石头情况下，只能打骑士会比较有优势一点。好，顺便可以补这个耕种技术，还有这个耕种技术跟这个升级，轻骑兵的升级。好，塞尔特这边点下了城堡时代，时间差大概差了快2分钟。好，后面补了一个马厩，那这边二级掘金也点了，哇，这个相当细节。但这边装甲步兵一样持续在输出。好，以上城堡时代会先点一级马铠吗？哇，先点3级木，真的很有想法。这个勃艮第玩家玩一个最浓的开局，一上城3级木就点，也可以啊，再增加10%的伐木速度嘛，是不是？好，骑士出来，但勃艮第没有品种，所以骑士稍微血量会少一点，但优势就是游侠可以更早点出来，因为只要半价就可以点这个游侠。OK， 那这边工兵数量其实有点多，骑士过去没有点击房直接被射残。那家里补下第一个 TC， 在左边这个位置。哇，这边工兵数量有点多哎，塞尔特这边直接打一个步兵加工兵的一个战术，直接解决掉了非常多的骑士哦，2只骑士跟2只毛兵，装甲步兵全部还有2只没有阵亡。好，骑士过来强无双，但是没有防御，实在是有够薄，一下就被射死了。好，这边以为可以用骑士无双，殊不知骑士也是送蛮多。长兵过来防守，稍微开始戳，伤得很痛。OK， 萨尔特也上到了城堡时代，二奴兵跟二级射都点下了。边骑士可能要大难临头了，原骑士没有二级防，被奴兵射会很痛。好，家里补下的工程器制造所应该是要来出奴炮或者是投掷了。啊，这边先出奴炮。好，这边还补下了一级农田。勃艮第这边打蛮浓的哦，塞尔特这边经济有点快要跟不上的感觉。这里二级木才刚点，但是勃艮第3级木已经点很久了，而且二级农的红利哦，直到现在还没有撒第二轮田，所以木头的销量没有那么凶。好，家里补下一个大学，要来点弹道学了，但是木头很缺，12个人挖木而已。好，看到弩炮之后，开始慢慢撤退。OK， 轮走技术好了之后。经济开始变好，好，在外面再开一个 TC 出来。那目前塞尔特也是3 TC 哦，但3 TC 的时间是比勃艮第还要早的，但是村民数有点落后了，因为第一时间没有补 TC 哦，是后面才开始补的。好，3 TC 开始运转，那后面这边这一波能不能打进去呢？感觉有机会哦，这个木墙其实很快就破掉了。好，二级防点下，骑士可能要再更多一点。OK， 射破第一道木墙，
第二道木箱，赶快射进去，射进去，不然就太晚了。这个射进去时间要早一点，不然很容易被守下来。OK， 第二队也在过来支援，而且有些长枪兵。好，重装长枪兵也在升级了。再进去吗？他应该心里也有底哦，里面应该很多工程器。好，第一波交战，头车砸一发，哎呀，砸到一些了，直接全部工兵残血。这个再继续打下去会被串死哦。快赶快闪，赶快闪，回家了，回家了。赶快补修道院哦，按这个僧侣哦出来补个血，顺便捡个遗迹。待会应该会补。我猜他会盖这个位置哦，或是这个位置，这个也太前面了，所以盖这个位置比较合理一点，中间位啊。好，那勃艮第看起来经济非常的好，修道院也下了，准备要来去捡遗迹。好，那工兵跟长枪兵的数量其实蛮多的，骑士勃艮第其实没有出太多，这一波交战感觉。只是射个门就要闪了，应该是没有继续打，吓吓对手。OK， 那勃艮第已经在升级了重装骑士。那勃艮第是在城堡时代可以升级重装骑士的文明哦，一身好，攻击多二，那血量也会多20滴。OK， 变重装骑士12加2，12加0，血量打死滴血。所以勃艮第有人说要打骑士的话，你要先优先升这个重装骑士哦，因为先升攻防的话，那个资源其实差不多的，不如就先升重装骑士的升级哦，直接提两攻之外，还可以加20滴血，哦，非常超值哦。勃艮第的城堡时代重装升级是很赞的，红利给的很好。好，这边有看到攻手，哇，这边抽身速度很快，哦呦，一寸都没少。OK， 这边串烧一下，哦呦，直接残血。好，第四个 TC 开这里，不错，这里还有个黄金矿，开的位置就是要开在这种黄金矿，这个 TC 运转效率才好。这边其实想要做个包夹，弩炮，弩炮，弩炮串一下，串一下。哎呀，直接三只奴兵倒地。哎呦，工兵直接被砍烂，贼痛。哎呀，好硬，长枪兵也挡不住，重装骑士很猛。好，更多工兵过来，哦，更多的长兵过来急来杀。哦，这个血量掉超快。哇！直接把自己的骑兵砸死，内贼头车。OK， 头车现在遇到了长枪兵的，直接冲上来戳。好，但是这边稍微撤退一下，工兵回来射一下，补个伤害。长兵再过来再插一下，呜、哦，又直接戳死，再直接集火，又缩掉了一只骑士。但是后面的这个弩炮串烧有点烦。好，这边还开下城堡，这个城堡开的位置不错。是高地堡，还可以守到一点黄金，还有牧区。但是勃艮第的军事强势之术开始慢慢起来喽。三级农耕制度，农耕制度也点下了。那待会首推车再点哦，勃艮第经济就全满了。那这个时间一拉长，塞尔特可能会有点难打喽。但塞尔特这边快要上帝王时代了。这边二级弄二级木二级田，还有这个手推车都点了。其实塞尔特也是走一个偏农的路线。好，这边直接戳烂这些弩炮，点下帝王时代跟这个瞭望技术，城镇瞭望。好，在前线盖下一座城堡，这座城堡没有守到，哎，有守到一点黄金。那这个位置也不错，因为可以直接跟对方城堡互投。但这个城堡的缺点哦，是有点比对方偏低的一个城堡的关系。所以在巨型投石机互投情况下，可能会瞬间爆炸，对方可能用高地优势直接投爆，他可以直接上这个高地去投，那他只能到这个低地然后去跟对方投，因为他这里附近是完全没有任何高地的。
所以这个投石车可能要小心一点。OK， 这边稍微拦截到。家里的防守算是不错的，只有正面的城门稍微危险一点，这里还要再补一个石墙，石城门可能会更安全一点，不然就是双木门。好，家里开始慢慢挖空，直接出来开金矿。好，二级防御点下，萨尔特感觉是要来走一个步兵路线了。好，两只村民被抓包。伯恩利在家里补下了更多的马厩，看来是要来准备爆出大量的一个游侠了。那他这个经济哦，一上帝王时代，游侠就可以直接点了。但是对方长枪兵这么多的情况下，其实不好打，应该是要赶快转出火枪哦，先下大雪。好，点个单道雪哦。结果这边三手推车忘记点，骑士直接送光。好，塞尔特慢慢转出自己的工程器，两台投石车，三台哦，这数量其实蛮多的咯。三台投车要砸什么东西呢？这边想要盖城堡控石头，但是这里其实有这个城堡在这里驻守，盖下去第四间应该会被射，就差点被射掉，应该是没问题。投车出来砸一下。哦，我以为他把城堡砸掉了，哦，没事，他只是把石头划在这里。我以为他砸掉了，他自低的。OK， 哦，这一波投石车居然也做到四了，两台投石车砸烂所有的工兵，只剩下这些骑兵了。哇，这边升级大骑兵了，三级防御点下，再砸一发，再回头砸一下，踢一下这个位置。哦，还是踢到蛮多伤害的。完蛋，这个骑士不能去送啊，人家是大骑兵哦。这个送起来不太舒服，这要毒口吗？没毒。好，游侠赶快点一下。OK， 点下游侠。三级防也点。好，化学补了，看来是要转出火枪兵了。那正面这边三巨头直接拆掉了这个高地了，高地堡直接被拆掉，那中间这块金就挖不了了。那正面的话出游侠骑兵其实很压制战场。这边感觉对勃艮第越来越不利哦，现在骑兵主宰了战场，骑兵一直出，游侠的发挥就不太好。好，那这边村民直接拿拳套跟对手打架，巨型投石机加投石车，这边直接第一矿场直接硬投到了一些骑士，骑士还有一分钟才有游侠，但是这边已经不管那么多了，直接上去硬打骑兵，骑兵直接硬补了过来，游侠不是重装骑士的数量其实也没那么多，这边再打一波，我觉得游侠可能会岔赛，这个骑兵数量太多了。第一时间，这个城堡看起来也要凶多吉少。哇，这个几台巨头啊，五台巨头直接硬砸城堡。好，这里点下了弗莱明革命，伯恩第受不了，直接来革命一波。这个不革命确实看起来会打不赢，但是一级防现在才点，一级防现在才点可能会有点危险，但是这边现在已经革命起来了。好，这边骑士就可以尝试去后面包抄啊，正面让民兵直接正面对打。民兵跟骑兵互打的情况下，骑兵可能会被戳烂，因为革命的民兵的伤害是比骑兵高出两倍的。后面这里做一个包夹，骑士游侠直接围上去，五巨头只能撤退，这边撤退可能也来不及，因为后面就有骑士游侠在后面断后了。这边还有大量的弗莱明革命的步兵直接上前硬嘟嘟起来了。好，那这边二级防御点一下。啊，你看这个基础伤很高，12+2，攻击2攻。
好，这边再把这个城堡顺势的直接撕掉。游侠想要继续往前杀进去，但是游侠遇到这个毒口毒的还不错，可能打不进去了，而且更多游侠补了过来，会有点危险。然后这个骑兵才对，好，骑兵朝这个方向走，似乎有点危险。哎呦，戳个一下！好，这个城堡似乎可以盖得起来哦。哎，但民兵戳进去，好像又没机会。这一波革命打得不错，这个城堡也没有让这块矿居给守住。好，那更多的一个民兵走了过来，但是这边已经有双手剑兵了，双手剑兵是可以有效抵抗对方步兵单位的一个克制手段。因为萨莱特人本身是没有火枪的，所以需要靠这个双手剑兵去打，但是这里有一波民兵已经溜了进来，开始在偷捅这些村民了，但这边被箭矢射很痛，没有三防关系哦，所以这边民兵损失数量是蛮快速的。好，这边大量收村直接被集火掉。好，这座城堡也直接弃掉了。哎，这被撕掉了吗？怎么好像没有拿回资源呢？哇，塞尔特这个城堡直接被戳掉。这波革命打得非常好，但是步兵这边能守住吗？三防也要点好了。哇，这边数量革命的民兵还是很多，还有六十几只左右。好，三防一好 ，TC 给的伤害也会越来越堪忧。游侠在这边可以自由畅行无阻，因为有三级防，游侠其实被射根本跟抓痒一样啊，因为他是七防哦 ，TC 是八攻啊，所以刚好射一下游侠是一滴血而已。好，这波大开战。双方步兵直接上去贴了起来，然后第一时间民兵直接手撕掉了 TC， 但这面的战场塞特人是用大量长枪这个双手剑兵直接撕掉非常多的民兵，但第二波打起来还能这样子继续打吗？对方的数量有点多，这边塞特买卖一波转出更多的双手剑兵，买了非常多的木头。OK， 补下了更多双手剑兵，再来打一波。这波大开战似乎是塞尔特拿上了上风，双手剑兵敲民兵的速度非常快。哇，民兵这里看来要无惨了，直接感谢祭没了。OK， 塞特这波打得非常不错，双手剑兵都拿了出来。那这里啊，有机会再补下剑勇啊。那他这个剑勇是跑出最快的剑勇，杀伤力也是蛮猛的。哇，这边怎样？直接拿全套扁身旅，物理信教啊，物理传教。哎呀，游侠看到哇，直接过来补个几刀。哎呦！好痛好痛，游侠卡村民真的很快。但是这边革命之后，勃艮第这边经济有点惨，66村慢慢把村民补了回来。但这边要赶快补一下火枪兵了，火枪兵数量不够多，这个双头剑兵有点难打的。好，第二波这波进来，就看到这边双头剑兵已经在这了，但这里没有第一时间去点这个剑勇，这个剑勇还没来得及升。三攻三防全满的双手剑兵 ，OK， 剑兵勇士点下了，但是有火枪兵哦，被火枪兵射一下，血量会掉很快。哎呀，再甩枪一下，再变一下，不错。好，那勃艮第的火枪攻击力特高，17+4。21攻，左边开始手撕 TC。 哇，勃艮第你终于发现你没有点轮走了，
OK， 那 TC 被拆了一座情况下，才点下了手推车。OK， 双手剑兵升级好了，全部都变成剑兵勇士。剑兵勇士要来直接硬砍 TC 了吗？还是要继续跑？火枪兵在后面紧追在后，上方还有一些骑兵在戳房子。这一坨步兵看起来还能再继续撑一下，拖一点时间。这边转出大量骑兵哦，应该是想要暂时哦拖住这个时间而已哦。左边那个矿区，他应该是会第一时间想要去再夺回来哦。这里还有一块矿，右边这个矿区也是勃艮第少数的几个矿了。好，这边看到死路回去又被射个一波，火枪兵直接原地处决这些剑兵勇士，剑兵勇士也不敢回头。好，这边使用站岗模式，直接被当标靶射。哇，越来越多的剑兵勇士倒地啊！这一波送的有点问号。哇，数量只剩下十几只，游侠过来给他们最后几刀。哇，这一波黄金送的有点白给啊！虽然也确实哦，争取到了非常多的时间。剑兵勇士看见逃不了了。只能回答一波，但这边有更多的骑兵补了过来，而且还有投石器，要来第二波攻城了。好，但是勃艮第这次是有火枪的，跟刚刚那场只有游侠情况跟民兵是不一样的，火枪就是 counter 步兵的。哇，步兵其实死蛮快的，那游侠要小心一点，不要被这个骑兵给戳到，因为一戳到就会头破血流。好，正面这边骑兵还想继续拖时间，这边是想要先把对手的一圣物给打出来。OK， 打出来了，打出来了，哇，二十几滴，来不及，爆了。哇，打出来又坏掉了。哇，这一波打得有点凶，两个圣物直接喷了出来，但还有个圣物在地图上还没有被偷走。这里还有一个巨石头石在偷拆城堡，这里还有生物，火枪兵没空，直接白给。好，这边塞尔特人点下了精锐松兰武士。那我们刚刚开场我讲到，松兰武士塞尔特是最跑速最快的步兵哦。如果需要游侠这种骑士的单位的时候，松兰武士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因为它造价便宜哦，黄金很省。跑速又快哦，而且血量还有80滴血，基本上可以拿来当骑兵用了。好，那这边用骑兵直接上去硬戳对方的单位，用塞尔特松兰武士直接去拆工程器，移动速度快就有这个好处哦，哎，跑超快的。然后我都会叫他汤姆士小火车，因为他一直噗噗。啊，他只有移动的时候才会波波哎、欸，点他的时候他不会讲波波。好，那火枪兵在这边巡逻，没有要下去直接打这个吗？这个可能会打出个洞来。我是松狼武士方块，这个来不会。哎，连游侠都快追不到，其实游侠速度还是比较快一点的。好，那这一台巨型投石机应该也做不到任何事情。三巨头一出场，便只有没有。左边有更多的骑兵直接走到 TC 里面。塞尔特这边开始多线，勃艮第这边哎、欸，居然这一波打赢了少数的游侠，骑兵上直接硬戳。塞尔特这边使用半热射兵战术，反正骑兵便宜也跑得快。我就拿去送没关系，那我主力就是靠我的塞尔特老兵哦，这个松兰武士加上自己的巨型投石机直接硬拆。这边火枪兵过来拯救世界，但是这边多线关系，火枪兵只能救一个地方，那其他地方就只有着火的份。这边又被打出一个洞来，火枪兵稍微去解救一下里面。左边这边开始被包围，骑兵这边开始杀大量村民，还有松兰武士。哇，这边上亿人在挖墓，直接被追着打。没了，
经济重地直接被砍光，村民数只剩57村，塞尔特村民还有140村左右。虽然正面火枪打不赢，但是我打你村民总行了吧？塞尔特人表示，既然正面不行，那我就来阴的。好，这边还有一波在后面藏。好，这边已经门户大开了，第一时间 TC 也爆了。好，这里一波可能要直接带走了。左边又有更多兵的补了过来，更多双狼武士击毁了左边的农庄。哇，左边击毁之后，下方这边的双狼武士集结之后开始突袭农庄。下方的农庄看起来也是凶多吉少，这边有更多轻骑兵跟火枪兵也是直接瞬间倒地，更多的双狼武士直接补了过来。伯恩迪打出了狙击，哇，这一波看起来打得很精彩哦，两边都打出了自己的特性啊。那伯恩迪那一波民兵革命一波、哦、打得非常好，但是缺点是哦，他这个第一时间哦没有直接去痛击对方3个 TC 哦。如果是我的话，我会直接把民兵哦全部杀到里面去哦，然后直接硬点对方的3 TC 全部撕掉啊，再把里面村民打出来。那三房要赶快点下去哦。但是他后面在补村民的关系，所以三房一直很难点出啊。死到剩下快六十几只民兵的时候才补下第三房。那时候对手已经有这个双手剑柄了，所以防守起来也没什么问题。所以伯恩第革命一波流，最重要就是时间哦，第一时间要去拆对方的 TC 哦 ，TC 赶快拆一拆哦，才有机会重伤到对方经济哦，才有可能打得回来。那塞尔特这边也是转兵转得很好，马上就转出了这个松浪武士精锐的、哦，那也没有持续出剑勇。因为松浪武士虽然很怕火枪兵，但他同时哦也是最容易贴近到对手的一个单位，而且又是步兵单位，造价也算是便宜的。所以这样互换下来，如果火枪兵不控好，塞尔特人还是会容易打出优势来的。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状况，经济状况看起来应该是塞尔特这边好一点，因为伯根蒂后面哦用了革命哦，再加上后面村民又被杀了太多关系哦。虽然他的前期经济非常好，我们来看他这边前期经济，再看他革命之前，他革命之前经济算是不错的。看他这边，塞尔特怎么一直都这么好？塞尔特的经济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好。哦，木头还赢1000，食物还赢1000。哦，我伯根蒂这边是大挖黄金的，难怪黄金赢3000。好的，没事啊，那这样看起来还是伯根蒂好一点。这个黄金伯根蒂挖的太多了啊，那其他都是小输的。那我觉得应该也是因为没有这个手推车的关系哦，后面没有手推车，这段时间其实拉锯蛮大的。如果早点点上手推车的话，可能差距就不会这么多了。哇，没想到伯根蒂3级农跟2级木这些东西都那么早点了，经济却没有拉开很多，所以伯根蒂的经济也不算是完全的强势。还是有可以机会追上对手的，而且伯根蒂这边还是4遗迹的状况，但是却没有让对手感到非常压力很大。那个塞尔特人这边打得非常好，哦，该转兵都有转。那这边啊、哦，科技后面都有补下，精锐科技什么都有补。那前面那波装甲步兵压制哦，也是让塞尔特人获得了一个不错的一个发展机会哦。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就到这了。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再帮我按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